皆さんこんにちは，Jeffです。今天带来的是日版《极万变形金刚超圣勇者之力》超级人来的这个玩具测评，长得非常像擎天柱，但不是擎天柱的这么一个汽车人战士。设定上的话，好像是一个给擎天柱的备用身体，但是被人类给唤醒激活了。这一点的话，从人来的名字上也能看出端倪啊。金来和日语人类的发音非常像。在玩具这方面的配置的话，也是和极万擎天柱有异曲同工之处，除了他身上的这个炮和枪，这个外置武器是极万擎天柱没有的，也是载具形态下人来和擎天柱外观上的一个区别。当然了，那要说到两者最大的也是最本质上的不同，那肯定还是这个神力战士人来。剧中的话是激活了这副汽车人的战斗躯体，而对于玩具设计的话，则也是整套变形的一个关键启动钥匙。手臂可以小范围活动，虽说摆不出什么动作吧。大腿膝盖处的话是两个柳钉，这种柳钉的感觉还是挺有老玩具味道的。大腿的话是只有往外侧转的这个结构啊，前踢后踢是不存在的，只能做出这个大开胯的动作。再往上翻就是变形之后的这个状态，一个长得很像外置引擎的这么一个造型。剧中的话神力战士都是有这么一个变形的，我不知道变形后这个官方译名叫什么，我之前好像看过但有点忘了。然后我们来看这个载具形态，由于枪炮武器的这个搭载，显得人来的这个载具形态很有攻击性。现在我把这些武装配件拆下来再看看。拆完之后，哎呀，这下看懂了，这不是我们赛博坦人的领袖吗？拆完之后的这个人来车型和擎天柱更像了。好，给它分体。人来车头和车厢的这个连接部分，它是直接卡在一块的，不是我原先想的那种半挂式的。本来以为它这个卡车是半挂在上面，没想到是直接卡紧。欣赏一下这个人来的车头，车头这部分做的是真的很漂亮，一整块的合金零件，正好极万擎天柱的车头它也是一个合金的，玩具也在暗示这两者的关系不一般了。当然美中不足的地方的话，大概就是这个轮胎它是一个塑料材质，它不是一个橡胶的胎皮，是一个纯塑料的。塑料轮胎的话就让推车的手感没有那么好了。车头的外观差不多就先看到这儿，然后我们看一下变形。变形的话得先把它车头这里给它塞入刚才变形过的神力战士，来解锁它胯部的一个卡扣，然后给它车头这里两边对准给它摁进去，要两边扣紧之后它才能把中心那个联动机关给它压到底。现在这样就 OK 了，要确保卡上之后我们才能去掰它的这个腿部。到这里人来就变形完了，这个头雕看着还是不错的。作为极万的变形金刚的话，这整个的身形比例其实也很不错，整体看着没有特别奇怪的地方，放在80年代末的变形金刚里应该算是比较美型的了。这里顺带提一嘴人来和擎天柱变形机构上的一个不同，就是人来的话它真车头是挂在背后的，而擎天柱的话它一直是变形后在胸口。还有就是人来它腿部看一侧两边4个轮胎，而擎天柱的话它是有6个轮胎的。这些是人来在变形机构上还有外观上和擎天柱车头部分最大的一个不同点。哦对了，这里顺带再提一下这个部分，就是神力战士和车头的这个联动部分。
因为部分小伙伴可能买的是散货的这个人来玩具嘛，所以可能这个神力战士的话是缺失的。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它的这个车头啊，需要注意，它车头摁下去之后，最重要的这段白色的一定要给它带进去，因为白色的这一块才是它胯部的一个联动机关的一个直接部分啊。我们来看，按进去之后，它的这个卡扣会动，动了之后，它才能和胯部完美接上。就这个部分。反之，如果你在不按车头的情况下直接用力去掰这个部分，这是不行的，因为你直接这样子掰的话，会有一个什么后果呢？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它裆部的这个部分啊，蓝色塑料这一块，玩久了之后，这块塑料它就爆了。这里提一嘴，算是给想要收这款玩具的小伙伴提个醒啊。就是如果是买散货的人来的话，就是一定要跟卖家确认好，以防到手才发现这边有损。好的，那让我们继续把这个枪给装到变形完成的人来手上。双持的人来，感觉不错。但是装上枪之后的话，小臂的活动范围就比较有限了。可以看到这个大枪的后半部分卡在那个上面，所以说手臂转动的幅度就比较有限。因为只有小臂能转，肩膀是没有上下活动的关节的。这点希望在未来的失落节点里可以得到改良吧。车头部分差不多就这样，我们接下来看看车厢。人来的车厢也是本套玩具玩法上的一个超级扩充，既可以合体成超级人来形态，也可以变成一个类似基地一样的战斗平台。我们先来变一下这个战斗平台吧，翻到侧面，要把这块板给它翻下来，那么就要先要打开后面的板，这里可以让这一小部分出来，就可以把它翻下去了。然后要从中间同时往外掰开它的这个下半部分，按住两边同时发力，可以看到它中间这里是有一个凹凸部分，有个凹凸部分把它结合上，所以说拔的话最好从两边一起发力去拔好一点，这样不容易损坏这个地方。这个部分还是比较紧的，我也不敢掰太快，万一为了展示玩具把某些地方给掰坏就得不偿失。稍等一下吧。OK， 好了。顺带这里也提一下，这个部分的设计，我是觉得整套人来一个不太好的一个地方，就是它胯部的这个齿轮关节这里运动的这个受力点。我来演示一下，正常的掰的话是要抓这里，对吧？但是你想，如果抓这里去掰的话，它的受力点会在哪？转动这里，受力点是在这儿，对不对？为什么受力点在这里？因为这是两块塑料拼接的一个地方，两个螺丝钉连接的薄弱之处，如果一直着力的话，有可能会让塑料受伤，所以我选择这样子去掰，就是我刚刚掰的这个方式，把着力点尽量往这个内侧去偏移一点，尽量去避免它脆弱处的一个受伤风险，也是顺带提一嘴吧。OK， 然后让我们继续完成变形。好的，那么这样这个战斗平台就变形完成了。这样看视角有点低，让我们抬高一点。整个的一个造型就是这样。我们把之前拆下来的两门炮可以装到这个战斗平台的两侧。
还有刚刚拆下来神力战士的小人，那这会儿的话也是可以让它和这个战斗平台进行互动，就是放在这个炮上面，组合成了一幅非常不错的这个场景。中间这些空档的部分，如果你有其他汽车人战士，也可以放到这里，像是小时候玩的过家家的那种感觉。不过哪怕只是在只有这一个套装的情况下，这个战斗平台和人来的组合看着也非常不错。非常帅气。好的，那么看完车头和车厢的变形，我们接下来就合体一下超级人来。先来变车厢的这部分，把这个挡板往下挂，就是刚刚变战斗平台的那一步，然后把连接杆给它翻下来，把后面的挡板给它卡住，翻回正面之后，把上面的两只胳膊给它翻下来，最后是拳头，这样超级人来躯干的部分就变形完成了。然后来变车头，这部分就非常简单啊，我们先把这个人来还原成车头的那个造型。变形完成之后是一个这一整块的一个状态。好，然后把它塞到刚刚变形完的这个躯体的胸口，给它塞进去。如果有点歪的话要调整一下。最后就是装上超级人来的这个头，这个头的话是一个额外配件，没有办法收纳，虽然这个套装里为数不多没办法收纳的部分。OK， 合体完之后的这股古早机器人的味儿真是有点压不住了。不过这会儿还不算是完全组合完毕，因为这样看起来的话会感觉它有点头大，显得间距又特别窄。那么当然是有办法调整的，拿出灰色的双炮零件，用这个零件去把它的间距抬高一点，向上安装到左右两侧。这样子的话再看，是不是就感觉这个超级人来肩膀好像一下子宽了特别多？这是一个非常聪明的设计。安装之后，我们对比一下，在视觉层面上，这个肩好像是比原来要宽很多，虽然实际上并没有宽了，但这就是设计的一个巧妙之处。接着我们再把枪给它装上，两把黑色大枪装在车头变形的人来身上，感觉有点太大了，但是现在装在超级人来身上，这个大小倒是感觉差不多，这样就 OK 了。全副武装的这个 Super 进来超级人来，看看手部的可动怎么样，正常的向上转动。除此之外，得益于变形机构，也能实现一点侧抬，虽然幅度不是很大吧，但是有总比没有强。尤其是对于老的变形金刚来讲，这多一处可动的话，能摆出来的动作就能丰富很多，还是挺帅的呀，超级人来。胸口这一块也是给整个造型增加了非常多的细节丰富程度。整个正面是真的无可挑剔，不过其他角度可能就不一定。像这个侧面的话，我的天，整个背部是一条光滑的直线，然后这样看的话也显得有点臃肿。那背面更加没法看，这个背面就没有细节，没有内容。不过没办法，毕竟这个变形机构摆在这边嘛，不能既要又要，背面素一点就让它素一点吧，起码正面颜值是非常能打的。
OK， 那么关于这款超神合体的上半部分几万超级人来玩具的相关介绍，差不多就到这儿了。这期因为玩具的内容量比较多，然后讲的也有点啰嗦吧，也是非常感谢你有耐心能看到这里。总的来说，这款几万的超级人来，在我看来，即便放到80年代的成品机器人玩具这个大类里面，也属于完成度非常非常高的一套模具。然后后天就是本周日还会再出一期关于这个神蛋，还有神蛋和人来的超神合体大合体的一期视频，感兴趣的不要错过。OK， 那么这期内容差不多也到这儿了。我是爱玩老玩具的 Jeff， 皆さん、886。